Hello， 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我是云哥。大家好，我是曲远。我们接下来讲的是鹦鹉的创伤治疗，就是当你的鹦鹉有了心理阴影，该怎么解决？因为有很多人留言说，他之前用了一些比较极端的方式、不当的方式管教自己家里的小孩，然后就导致他变得怕人。比如说，他直接扒他，然后直接让那只鸟翻3圈那种。记得师傅之前有跟我讲，有一个人因为觉得自己家里的鸟太皮，下一次给他扒下去，然后他的鸟就直接翻了3圈，然后再来到现在都不理他。然后还有我们家的团子，因为曾经被小女孩吓过，所以他现在对于小女孩有一定的恐惧感。然后我们家 YY 现在非常的皮，但到处爬来爬去，跟虫一样，先不要管它。根本是猴子。它嗑药了，对，这一批很纯。好，所以说我们这一集就是来讨论一下鹦鹉这个心理创伤的这个，跟大家讨论一下。大家刚提的这种问题，在留言区都有看过，还有私讯那个留言的。这个题目有分轻跟重，就是说他们问题很简单，但是我没有办法回答，是家暴。你把鹦鹉扁了它，然后你问我说，请问怎么样让它恢复到我以前跟它的感情？这个非常难，这个在人的社会局里面，有时候就是直接分手，严重一点就是离婚。保护令那种概念。保护令什么呢？那鸟的话怎么去？那如果要讲简单一点，官方说法，你要用你的爱心、爱与包容，去慢慢跟他慢慢把这个感情再拉回来。那你既然伤害，就我反问你好了，我用反问。我今天欺负你、修理你了，请问你要怎么样才能原谅我？我给你怕晶晶然后对你不好，你要怎么样才能原谅我？那我打一次就好了。鸟打输你嘛，鸟打输你嘛，那是不是要用你变成我需要用很多的时间，不管是物质上的人犒赏你，买你喜欢吃的东西，去慢慢把你这一段感情跟好再挽回来。那有的人留言，他是直接要问答案，所以这种东西你可以先问自己：你如果被打、被欺负了，还是你心里已经造成一个伤害，你要怎么去原谅对方？你要先试问自己，要怎么原谅对方？是不是希望对方慢慢的让你有安全感？然后慢慢的讨好你，修复你这一段你的阴影。你这个你现在的印象中，他对你造成这个伤害的阴影。一定要是这样慢慢循序渐进嘛，不可能我说我今天跟你讲这个没有答案，在我们人的心理学里面也没有答案的，那只能慢慢辅导，慢慢辅导。你今天人可能还要吃药对啊，我忧郁症我来给药慢性病忧郁症是慢性病对啊，所以这种东西它竟然伤害造成。真的，你问我，包括你去问一个心理医生，包括问很专业的人，我跟你保证，你只能用物质上的慢慢去犒赏他，然后多的让他跟你的距离近一点，让他有安全感，知道你不会这样做，你一定要跟他讲，要不然它是一个无解的题目，真的是无解。不是说我今天不跟你们讲，是没有答案，我打你打完了之后，你要跟我好一点。这个很难去解释。那有的人说我没有怎么样可能今天突然间就凶他，然后他就不理我，就攻击我，那你就要反问你妈妈爸爸从来没有骂过你，我突然今天爸爸妈妈就狂骂你，你的心里会绝对是重伤对啊，重伤打完之后，你没有办法去原谅你爸爸妈妈，你年纪小一点还会原谅，为什么？因为年轻不懂事，傻傻的。但是你如果是已经有一定年纪了，你造成这个伤害，可能你也放不下那种面子对啊，放不下那个身段，跟放不下那个面子的问题。这就跟我们突然叫正义魔人去读书一样，这种道理就是完全不可能让他接受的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你看到这种题目不是不愿意回答，是他的回答是有阶段性的难度的。不是说我给你一个解药就可以解，它不是一个病痛，一个外伤，它最难，其实人最难治的就是心病了。对，好，那相信这样讲，大家可以有一个初步的理解我希望大家具备一下这个认知，对吧？那今天影片就拍到这边啦，我们下次见，好，拜拜。